大家好，我是西区 Commercial 的销售程胜。自从 EMC 和联想合作的消息发布以来，有很多我们的客户、合作伙伴都非常关注这样一件重大的事情是如何演绎发展的。归纳起来呢，会给我们带来一些这样的变化。首先，联想有着强大的销售团队和渠道资源，这些资源可以帮我们更全面地去覆盖我们的客户，会让更多的人参与到 EMC 销售的群众运动中来，那我们自然就可以获得更多的生意的机会。同时，随着我们和联想的合作的深入开展，我们首先能够在联想传统优势的行业，比如政府行业，去找到一些大的机会。同时，我们可以通过联想深达4到6级市场的渠道资源，去帮我们找到一些相对较小的生意机会。大家一起努力去开拓所谓的 IT 的冻土层，实现我们抓大不放小的梦想。其次，在市场方面，我们能够有效地去整合联想的 install base， 还没有上存储的那些客户，我们可以借锅下面，直接去推 EMC 的方案。已经买了其他品牌存储的，我们正好去把它替换成 EMC 方案，真正做到旱涝保收，颗粒归功。第三，联想的品牌形象可以帮助我们去和一些传统喜欢国产品牌的客户拉近关系，大家朝着一个目标去协作努力，会使这些项目的赢的几率变得很大，进而使我们扩大我们的市场份额。第四，我们可以把联想的产品整合到 EMC 的解决方案中来，为客户提供一个更完整的、更全面的，也更具竞争力的解决方案。在这种趋势下，随着我们的合作的开展，我们必然会得到一个结果，那就是珠联璧合，谁与争锋。龙总好，大家好。你这架子可不小啊！前一段时间解决我们这个问题的时候还挺积极，这项目开始启动了，不见人影了。就前些日子，这个惠普、IBM 这些厂商都来给我们介绍这个解决方案了，非常积极。我听了觉得也都不错，都挺有道理。你呀，今天赶紧抓紧点时间，把你这方案简单的介绍一下。一会儿我们还要抓紧排练春节的探戈舞蹈呢。抱歉，龙总，这一天休假去一趟南极，时间有点长，没耽误您事儿吧？还好吧，就算没耽误。感情这么多天不见，是去南极潇洒去了。有照片吗？让我们看看。哇，真漂亮，水好清啊！美丽只是表象，水下的浮冰可是暗藏杀机。就像数据保护，这里水可就深了去了。很多方案看上去很美，实际上呢，危机重重。一旦撞上冰山，那就万劫不复了，美丽就变成了灾难。哎，这些人都站在哪儿啊？是站浮冰上吗？是的，我们很欢乐。这浮冰上结实吗？有没有危险？这里的危险无处不在。我们的信心来源于我们的专家，我们100%的信赖他，因为他已经来了150次南极，有足够的经验来保护我们。做数据保护也一样，真正的专家有专业的知识，懂客户的需求，有丰富的经验，他能够带领我们真正的有效的保护数据。我们给您的是全面的数据保护解决方案，重新规划您的备份架构，让您平滑无缝地转换到最新最前沿的技术。我们方案的特点是多，技术专利多，功能多，快，备份恢复快，好，管理简单易用，省，效充比高，省电省空间，绿色环保。跟上时代必须要变革 ，IT 加 Business 加 Yourself，IT 即业务，变革从自身做起。提升 IT 对业务的贡献，由混沌走向祥云。变革让我们未来的工作更顺畅，让我们的生活更幸福。EMC 是您最好的合作伙伴，与您一起建设坚不可摧的数据安全屏障。这是我们的方案，知道您工作忙，都是干货，没废话。好的。这是我们在中国的成功案例，100%的真实。这个是我们的报价，绝对真诚。好的，感谢。那我们回头讨论一下。任芳，你们怎么看？大人，我觉得吧 ，EMC 这个解决方案肯定能解决咱们数据保护的问题。那至少我以后有时间谈恋爱了。大人，我觉得 EMC 的方案和它的成功案例都让我觉得特别可靠，
非常值得信赖，EMC 一定能够保证咱们的数据安全的。其实我跟你们的看法是一致的。总体来讲，他们今天介绍，我觉得呢，确实呢是从我们的应用出发，提供了比较可靠的解决方案。我也希望他们能够很好的把握这次跟我们合作的机会。是的。那么今天就这样，我们去排练舞蹈吧。好的，好吧我们走。 Go。我们这次的这个工作压力比较大，就是怎么样成功的能够把所有的 HDS 的数据迁移到我们的磁盘阵列上。这个我想听一下，看看我们有什么要注意的，先跟客户沟通。这次我觉得，因为主要是这是一个异构的这种之间的迁移的话，我们如果比较成熟一点，用的比较多的了，还是用 Open Migrator 比较好一些。第一点是支持异构的这种阵列之间。这个风险来说的话，应该是没什么风险，因为毕竟就是说这也是一个非常成熟的这样的一个技术。那实际上就是说，作为 EMC 来说的话，因为这些技术呢，就是说也是经过很多那个客户那边验证的，所以这个风险的话，应该是在可控的范围内。但是呢，就是说在这之前的话，我们首先要首先要做一个迁移的一个方案，那么就需要我们的就售前工程师以及售后的工程师，像比如说 SAIS 这样的一些人员提前介入进去，那么拿一个比较完整的这样的一个风险的一个控制的一个方案。那我们现在去跟他们那个实施的工程师一起再聊一下这个问题。可以啊，没问题。尽量保证不要出任何的问题。这个没问题。好，兄弟，这个事儿就交给你了哈，我们在此一举。努力。好，辛苦。赶出去。谢谢哈，没问题。好，放心。罗浩，恭喜你啊！这一次我们新的数据中心的项目，EMC 是中标了，这个是你的中标通知。哎呦，谢谢领导的支持啊！看看领导对我们这次这个还有什么要求没有？这一次主要是你替换 HDS 的设备，所以要求你们设备尽快到货。就凭这个中标通知，回去赶快下单，1个月之内一定要到货。好了，希望这一次我们跟 EMC 合作愉快，好吧？没问题，我们保证按质按量完成领导交给的任务。好，抓紧时间到货。好，谢谢领导。孙主任你好，很高兴再次见面。那么上次向您简要介绍了 EMC 在云计算基础架构平台的一些技术亮点，那么想听听你还有其他些什么想法？经过上次的沟通呢，我对 EMC 在云计算基础实现这一块有了相当的了解。除此之外呢，就说云计算平台上这个服务跟管理，我们认为是非常重要的。我不知道就是这个问题 EMC 是怎么来看的？对，服务管理确实非常重要区域医疗信息平台呢，它是涵盖的是整个全市的居民各级医院及医疗管理机构。那么这里很重要一点，要求这个数据与信息能够实现共享访问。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一个市民到第一个医院做了检查，他的检查结果包括病历、影像文件这些能够在第二个医院很方便的去调阅和使用那么避免他的重复的这个就诊以及这个不必要的这个医疗费用的投入同时呢，在医院医疗信息基础架构平台上面呢有大量的需要访问和使用这个数据。那么这些数据呢，对进行这个挖掘和分析以后，能产生非常有价值的这个信息通过这些信息能够帮助医疗建设方面呢提高它的这个建设水平实现医疗机构的这个服务从被动式服务向主动式服务的一个转变这就是这个智慧医疗。所以说整个智慧医疗呢，它是建立在区域医疗这个云平台的上面的这个实现便捷和高效的一个服务。听你这么一讲呢，我感觉就是说建立一个智慧的医疗云平台呢，应该是对我们来讲非常必要的。特别是作为我们这种医疗管理机关我们可以通过这个云平台及时的掌握我们区域的医疗信息对这些信息呢进行共享进行挖掘分析然后为我们这个当地的居民提供这种更加高效和主动的这种医疗服务。这个就是云计算的优势的一个集中体现。但是据我所知呢，现在就是很多这个大的厂商包括一些公司都在推他们的这个云计算。云计算平台，像什么医疗云交通云。就说我不知道 EMC 就是在这个
云这一块儿有什么优势或者说你怎么样能让我相信我们选的 EMC 是正确的？我给您介绍一下 EMC 的优势，主要有3个方面。第一个 EMC 是全球领先的基础架构的领导厂商，我们在数据虚拟化及服务的整体解决方案方面呢，远远领先于其他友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 ，EMC 的平台是开放和标准的我们可以帮助用户节省这个项目的投入及后期的运维成本第三个也是最重要的一个，就是 EMC 在整个云计算平台的建设上面有非常多的案例和成功经验举个例子说，我们前段在帮助莆田卫生局建设这个区域医疗云平台上面，我们有个专业的云计算团队帮助莆田市卫生局进行规划设计、建设和运维这个云计算平台那帮助莆田市卫生局呢实现了整个全市的医疗信息共享、医疗资源的合理分配，以及提高了整体的这个医疗服务水平。那我听你刚才介绍了，就说简单来说 ，EMC 优势有3点了。对。第1点，技术领先。对。第2点，我们节省投入。对。第3点，建设经验丰富。是。对。当时我就说对你这个莆田这个成功这个医疗云这个成功案例我更感兴趣。我看你是否能够把这个案例的一些建设的文档实施规划一些文档能不能给到我们参考一下？可以。另外一个呢，就说你看是否方便能够实地我们去参观考察一下。好的，行，没问题。您的这2个需求呢，我回去马上落实。那么我在下周前呢，给您一个反馈。那这个非常感谢你们的帮忙了。好，谢谢孙主任对EMC支持。谢谢。